介子机关枪呢，用于解决钣金凹陷修复过程中介子的焊接问题。它改变了传统单个介子焊接的方式，一次性可以装填30个介子，实现介子的连续焊接。它采用了手枪的结构设计，并配备塑料的把手，不仅舒适，而且美观。另外，介子机关枪适用于两种介子型号，一种是 OT 型的介子片。 另外一种是 O 型的介子片。介子机关枪跟焊机的连接方式呢有两种，一种是用选配的双夹线卡在这个位置，另一端连接点焊机；另一种方式是用焊机自带的焊枪。 这时候需要把这个塑料手柄拧下来，换上焊枪头。机关枪在装填介子的时候呢？ 首先，把弹簧压下来，并锁紧螺母，然后拧开上盖的螺母，并取下上盖。这时候就可以装填介子了。同样 ，O 型的介子也可以装填。 然后再把上盖安装上即可。松开弹簧的螺母，也可以在不取下上盖的情况下进行装填。轻拧上盖的这个螺母，使其能卡进前面的槽里。 然后压下弹簧，稍微倾斜枪身，然后把上盖往前推，拧下螺母，松开弹簧即可。